昆剧《牡丹亭》在高雄社教馆演艺厅演出，市长韩国瑜到场表达支持中华传统文化，并且表示白先勇老师是台湾文学巨擘，近年来致力昆曲的复兴运动，成效卓著。韩市长说，中华传统文化是中华民国立国根基，也是竞争力的来源，是攸关国家竞争力的重要元素，期盼借由这项活动传承中华传统文化之美。台湾文坛巨擘白先勇近年来致力昆曲复兴运动，继青春版《牡丹亭》在全球掀起昆曲热潮后，持续推动校园版《牡丹亭》首度在高雄演出。昆剧《牡丹亭》安排在高雄社教馆演出，市长韩国瑜也到场表达支持，强调中华传统文化是立国根基，也是竞争力来源，是攸关国家竞争力的重要元素，期盼借由活动传承中华传统文化之美。没有真正的使命感，没有热情，没有对传统文化的责任感，很难做得下去，因为他都在孤独的道路上默默的行进，真的是很吃力，有的时候不讨好。我觉得对推动传统中华文化最大的鼓励、最大的振奋，就是来自于观众跟群众的认同。《牡丹亭》是明代剧作家唐显祖的代表作，描写一出浪漫生死的恋情，全剧以欢喜收场，是一首歌颂青春、爱情及生命的史诗。白先勇对于能够在高雄演出格外具有意义。高雄有爱河嘛，是吧？那我们这个《牡丹亭》是最美丽的爱情神话，我想在这个高雄演出是非常的非常有意义的。白先勇首次与韩市长见面，两人话题不断，就连韩市长的孩子也是白老师的粉丝。我没料到，原来市长的孩子韩天也是我的读者，市长拿这个台本给我签名，我都非常感动。是是是。老师，你怎么看？您是韩粉吗？太敏感，我不晓得韩粉是什么意思、啊。不过呢，我想，这是到高雄来，我想这个很特别的意义，就是说啊，那这个我把这个最美丽的爱情故事带到给高雄的观众，我想是非常非常重要一件事情。这出校园版的《牡丹亭》是全台唯一的一场，由白先勇老师制作，演员们充满热情活力外，希望让观众感受到昆曲的美妙与细致。港都新闻林天阳罗少君采访报道。